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加威平。今天是7月13日，我在多伦多。这几天啊，英文的网站上刊登了有关呢记者们采访郭文贵先生的一些报道。那么这些报道的主要内容啊，就是披露中共在海外啊遍布着这个间谍网。郭文贵先生称啊，中共呢在海外部署这个间谍啊多达数千名。那么还讲了呢这些布局的一些啊具体的内容。那么以前郭文贵先生啊，在他的报平安视频当中啊，还是这个爆料的这个视频当中，都少有提及这方面的情况。那么为什么在这样一个关键的时期啊，郭文贵先生会发生这个变化呢？我想他主要是为了还是解决他的这个身份问题。那么以前啊，郭文贵先生曾经讲过，美国要给他一个什么？要给他一个特别的保护法案。其实应该反过来，不是美国给予他，而是他可能因为这个原本那个身份签证到期呀，他要申请这个自己新的这个居留的理由。那么这个理由提出呢，就是涉及到政治，他可能我估计是申请的是难民的这种保护的法案。那么这个法案究竟啊能不能被美国这个接受？那就要看他提出的理由。那么郭文贵先生啊，为了哈使自己这个申请难民呢，这个情况呢就更可靠，那必须拿出一些啊这个敏感的一些信息。那么像遍布世界啊各地的这个中共这个间谍网这个问题啊，就是属于啊国家的安全方面的一个核心的机密。那么郭文贵先生啊，为了达到自己这个拿到难民身份这个目的，他不得不把他这个爆料啊，过去这种爆料，往前推进了一步。那么以前呢，他披露这些中共高官的腐败问题啊，不管是涉及到傅政华、孟建柱还是王岐山，那么虽然这些官员本身呢非常生气，但是呢，按照中国这个有关法律的规定啊，这些内容啊不属于国家机密，也就是说呢，每一个公民啊实际上都有这个权利。就是根据你自己掌握的情况啊，对这个腐败问题啊，只要你拿出证据来，你可以公开发表，这是明文这样有这样的一个规定。但是呢，实际上对于当官人来说，他最怕的，并不是说你披露什么间谍网的问题，最怕是你披露的是他本身的腐败问题。他会啊找各种理由，狠狠的啊对这个爆料人呐、啊，对爆料人打击报复。但是呢，看法律的条文，却有明确的规定，有关呢，就是这个涉及到国家安全这些秘密，如果在境外向这个一些组织或者个人呢提及，那就可能要严惩。那么郭文贵先生啊，走到今天这个地步呢，也就是他已经没有了这个回头路。那么现在啊，郭文贵先生所披露这些消息，那么很可能是他在过去啊。给这个有关部门啊，就是安全部门做线人的时候，他通过国安部副部长马建得到的一些消息，他自己坦诚的这个讲到啊，是马建告诉他的一些这个极其敏感的这样消息。那么呢，他讲呢，中共在海外啊，这个为了收集情报啊，已经设下了啊数千个这样的一个间谍。而且还发展了一些新的这样线人，不过呢，按照国家有关的规定啊，一般来讲啊，即使是国家这个机密，那么经过了3年呢，也就这个不是那么重要了。比如说有些人呢，在一些国家的重要部门工作啊，比如说你在国家这个国防啊、科技呀、以及呢公检法司等部门呢，任职，后来退休之后，那么呢。在一段时间内呢，仅此呢就是出境，就担心呢这样的人员知道更多的情况，这个向海外这个泄露。但是，假如经过了3年，也就解密了，也就可以啊，有的就可以这个来到海外。那么从这个角度来看呢，共归先生啊，现在在2015年已经来到了美国。那么从那个时候算起到现在，已经3年。何况呢，马建告诉他这个事情啊。这些所谓的间谍网的这个核心的什么秘密啊、敏感的信息啊，距今已经过去了好多年。
马健先生本身已经被抓起来，关押在监狱里。那么，龚威先生也成了流亡海外的这样一个亿万大亨。那么，这个事情发生了巨大的这个变化。那么，这些消息可能还具有一定的价值，但实际上已经价值不大。不论是对这个美国来讲还是对中国来讲，那龚威先生现在呢，他从实用主义这个角度也就为了保命这个角度，他不得不提供这些消息，为他申请这个难民身份这个做准备。那么也就这从这一点来讲呢，也就证明了我在这个龚威先生爆料之初就讲到的一个问题，就龚威先生有的时候搞得神神秘秘的那讲了很多的这个讲出很多事实，同时呢也讲了很多这个谎话、大话和空话，其中也包括他所这个声称的美国有关部门要给他全家的人一个什么特别保护，我表示就是怀疑，我始终不相信，因为美国是一个法治社会，法治这样一个国家，他在处理任何事情，包括这个公民的身份难民申请等方面都是本着条文，本着国家的法律，是一视同仁的。无论对你郭文贵，还是对其他的人，无论是对富人还是对穷人，等等，都是一样的。所以说，我估计郭文贵先生那么7月17日还会披露更多的这个证据。那么这些证据肯定涉及到中共的高官也算这个国家比较敏感的一些信息，因为王岐山本身是中国目前领导人当中的23号人物，那位高权重这个内容敏感，那么令人震撼他披露那些有关房产还有这个海航和他家关系这个私生子等等这些问题，的确是令人这个震惊的。那么也可以将来在申请这个身份的时候，作为一种这个证据材料。那么由此我们可以看到龚贵先生有的时候他把自己这个在海外爆料给他描绘的非常非常的高大和高尚实际上仍然出于这个实用主义这种目的。但是尽管如此我认为他对这个廉政建设对于腐败问题解决，对中国的法治建设，仍然具有非常这个大的一个意义。那么，不过从国内这方面来看目前龚贵先生的确是处境越来越艰难，越来越危险。你看，在郑州继大连这个庭审之后呢，郑州中级人民法院又在审理龚贵的公司的另外的三个高管，其中有一个高管呢叫郭丽杰，还是这个龚贵先生的侄女，但涉嫌这个罪名还是这个就是骗贷，那就说呢，国家有关部门对这个龚贵先生这个追逃，对他的惩处对他的处理，那么呢，这个并没有因为龚贵先生爆料和他提出国家这些所谓提供这所谓的国家机密而停止，就是加大了对他的这个追逃的这个力度。那么可以看出龚贵这个先生这个案件目前已经没有这个回头路可走，他在以前一个视频当中也讲到了说新领导这个老领导答应他的条件都没有这个兑现。那估计那个时候，我估计中方那个方面也不是全在欺骗他，可能有一部分人党内的一部分人想和他谈判协调，那使他这个回心转意。那么从这个王岐山这个傅政华那方面可能案件会有一些这个变化，但现在看来已经不存在这种可能性了，那就逼迫着龚贵先生继续的这个往前走。那么与此同时呢，还有一些网上有关一些网站散布的一些有啪啪啪等等这些视频还有一些什么报道龚贵先生日常的一些劣迹的这样的一个广播剧，很多很多带有一定的娱乐性，当然也具有对龚贵先生这个声誉也会带来一些这个负面的影响。不论真假，这些事情和这个郑州的庭审结合起来看，都是中方对龚贵先生施加压力的一种这个迹象。那么再加上龚贵先生这一方面在英文媒体
发表了有关敏感的这样一些报道，那么更加哈、啊、使这个案件这个向着一种哈、啊、这个两个不同方向的这个发展。那从中方那方面啊加大了力度，从郭文贵先生这方面、啊、反过来也加上这种自己的这个披露哈、啊、这种敏感信息的这样一个步伐。那么下一步呢，我估计哈、啊，可能中国的有关方面啊，中共的警方啊，不但不会撤销通缉令，反倒可能哈、啊、要依据这些法院提供的证据判决的结果呢，结果那就给美国有关方面啊施加压力，就是争取哈、啊、能够把这个郭文贵先生啊引渡回国就接受审判。那么反过来上来说，在郭文贵这一方面哈、啊，他会继续哈、啊、提高这个声音，就爆料的声音，拿出更多的哈、啊、他所称的中共这个腐败问题的这个证据。那么呢，这个世界啊，究竟将来会产生什么结果呢？我们还有待于啊进一步的细致这个观察。那么今天呢，关于郭文贵事件啊，我就谈到这里，谢谢大家。